像景瑜，你当演员之后有可能去搓澡吗？我去过1次，然后。但是那天我还没进行到搓澡的环节呢，我刚开始在那儿洗澡嘛，然后我在洗头发，然后后边就有一个服务生，在那说：“哎哥，啊，你黄景瑜吗？”我说：“我说对，他说还特别喜欢你。”我说谢谢啊，谢谢，我这泡沫还没洗干净，我就赶紧把泡沫冲下去。哥经常来洗澡吗？我说没有，我就偶尔。哥能不能拍个照？哎，光个屁股在那。我说对，我说算了，我说我那个什么，我有事，我先出去啊，灰溜溜的跑了，特别尴尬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很少这么跟人赤裸相见。澡堂在流行的地方，它那个地位跟在四川的火锅一样，甚至是可以社交的，就是跟最好的朋友就是约着去搓澡。比如说今天我们是很久不见的朋友，你从外地回来了，哎，没什么，晚上洗个澡去吧。或者是今天我们2个是生意伙伴，聊生意聊不错，哎，洗个澡去吧。吵架然后和好也是，算了吧，咱们去洗个澡吧。东北的朋友啊，热情到已经可以赤诚相见了，就哪怕跟嘉尔，比如说我们俩约着去洗澡，我还是会，我觉得还 OK 的。我可能需要一个预警。我比较开放。